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摩根大通分析师道格拉斯·奥姆斯 Douglas & Moss 及其团队发布研究报告称，由于互联网行业2013年呈现的七大关键趋势在2014年仍将得以延续，他们非常看好该行业在2014年的表现。奥姆斯在报告中称，2013年美国互联网上市企业的股价平均比去年上涨了 78%， 这很大程度上受益于七大关键趋势。他表示，我们相信这些潜在的增长动力将在2014年得到延续。以下是奥姆斯及其团队列出的互联网行业七大关键趋势。2013年，人们开始更多的通过移动设备访问互联网，而不是桌面电脑。但虽然移动服务使用量实现了增长，移动端产品带来的营收仍然不如桌面端。奥姆斯和他的团队认为，2014年这种情况将发生明显改变。奥姆斯指出，用户对移动设备会更加熟悉，使用时会感到更为舒适，移动应用将变得更加实用，更多的桌面端网站将针对移动设备进行优化。目前这种趋势已经出现，在去年11月26日的网购星期一 Cyber Monday， 全美来自移动设备的零售额达到58亿美元，比去年同期增长 28.2%。 类似 Facebook 动态消息中出现的广告将得到普及。